姐，也感觉今天拍拍的怎么样？图书馆不让大声说话、啊。啊，解放了、啊！今天在图书馆拍了一天，感觉自己都要失声了。就所有人对戏全都是，我小点声，因为怕影响他们休息嘛。 回到图书馆就感觉回家了一样。不要脸！哎，我这个时候没有坐下，我说算了的时候才坐的。就是、没看始一起吃饭的，吃饱一摔原剧本说：“你为什么生气？”他问我的是：“你难道不想知道吗？”我有点狠是吗？ 你去我老家。小川怎么了？<laughs>